树下避雨，恐有不测。我们出兵二人扫墓归来，不想遇此大雨，正不知道该怎么办呢。来来来，就用我这把雨伞吧。这是君子泥泞。嬷，不要紧的，不要紧的。这日火时冷，拿去吧。如此多谢了，姐姐。请问二位娘子家住哪里？就在钱塘门外。带我前去古闯。多谢君子。好事。高儿花破百病不用。古船吗？正是。你们往哪里去呀？先送二位娘子到钱塘门，再送我到青浦门，多把船钱就是。好，上船来吧。二位娘子，湖岸之上你是路滑，需要小心。多谢了。要靠龙些哟。是啊，今儿风大雨大，来来来，咱们三个人不用这把伞吧。不方式，不方式。不敢当。
前往紫檀小桥西，西去小石何足见矣，等干老妪一直帮寒问。有红楼一角，那儿就是我们小姐的住所，君子有空请来坐坐。小生该日定当登府拜一候。客人，传到前堂门了。这天怎么又下雨了？是啊，又下雨了，这便日货。是啊，是啊，这伞。哦，不妨事，小姐只管拿去，我改日来取就是。多谢君子。小娘子请转，小娘子请转。什么事儿啊？仓促之间不曾问过你家小姐的尊姓。我家小姐姓白。哦，白小姐。我叫小青。青姐，你可晓得我姓什么？您姓徐、对吗？你是怎么知道我的呢？您那把伞上不是有这么大的一个喜字吗？哦，君子明儿早点来、免得我家小姐酒后吧。明日一早就来，一早就我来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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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。哎呀，他姓什么？他姓什么？姓白。是啊，他
行吧。哎呀呀呀，你们不相识啊，这就叫做相逢何必曾相识，一朝相识便成家。姐姐，君子马上就要来了，这红楼，亲妹，你看，请用茶，有劳亲姐。昨日多梦相助，今日当面谢过。些许小事，何足挂齿。君子今年贵庚多少？虚度二十了。哎呀，巧极了，我家小姐跟您同岁，不知做何生理，在药铺之中足以小小活计。府上还有何人？父母早亡，只得寄居结账家中。这么说，君子家里没有别的什么人了？无有别人了。君子尚未娶亲，小姐也没出嫁，正可结为百年之好，岂不是喜吗？多承小姐的美意，只是我家境贫寒，怎么？嗨，这有什么呢？成亲之后，小姐行医，官人卖药，还愁不能糊口吗？好便好，只是不曾带得聘礼呀。这聘礼，哎，您这把伞不就是上好的聘礼
此带我请媒人前来。我小青在这说了半天还算不得媒人呢。算的算的，今儿个就是良辰吉日，正好完婚。来来来，快换上新衣裳，做你的新郎官吧。眉山千年蛇精竟然私自下山与徐仙结为夫妻，来到镇江行义。我乃江南民僧，岂能容这孽障横行？忘了你已是有孕之身呐、晓得。徐官人，你是哪个吧？老僧法海。法海禅师像是木化来了。非也、莫非前来一禀吗？老僧特来与施主一禀的。我无有禀呐、看施主气色不振，
早为妖孽所缠，身受病孽。妖孽在哪里？就在师兄身边。像我好好人家，哪会有什么妖孽缠身呢？施主，老僧对你实说了吧。啊，你那妻子乃千年蛇妖所变呐。是可，我家娘子十分贤惠，哪会是什么蛇妖所变呐？这正是蛇妖迷人之术，日后孽缘已满，定要害你性命。老禅师，我家娘子每日行医治病，八方相邻，谁不称赞？怎说是迷人之术？禅师痴痴妄言，真乃无礼。善哉善哉，看师叔着迷一身，一时难以醒悟。也罢，赠你小诗一首，请待日后应念。吾愿端阳节，万户同驱邪。若饮雄黄酒，即可见妖孽。告无此，不送。说道，娘子平日行医治病，做了许多的善事，今日不能共度佳节，心中时时不安，为此送上这壶雄黄酒，要我前来带进娘子。来来来，娘子饮上几杯吧。姑爷，今儿个不比往日，别劝姐姐喝酒了。却是为何？姐姐不是怀了小官人了吗？几杯淡酒有何妨啊？亲姐，你连日辛苦了，来来来，也干上一杯吧。姑爷，您知道我是从来不会喝酒的。既然如此，你歇歇去吧。我要伺候姐姐。哎。
你歇歇去吧，娘子们有我服侍啊。亲妹，你去吧。去吧。娘子金凤佳节，看白人不免少饮几杯吧。为妻身体着实不爽，时时不能饮酒。娘子平日海量，今日为何这样拘谨？来来来，少饮几杯吧。就这一杯。来来，再干上一杯，就成双杯了。愿你我夫妻双双偕老，白头相守。白头相守，双双偕老。娘子。娘子，娘子怎么样了啊？不方是带外人搀扶娘子歇歇去吧。啊，官人，你出去吧。娘子，娘子，娘子身怀忧郁，不该劝他饮酒，倘若动了胎气，哪还了得？这，待我取至药房，调制一杯醒酒汤，与他解酒便了。哎呦！娘子，白人来了，白人来了。Yeah!
之计，只有取之昆仑，求取灵芝仙草，方能搭救寡人的性命。昆仑防守森严，若遇那守山的神将，只恐性命难保啊！喂，就是了，满说是守山的神将，就是那刀山我啊！为见也顾不得瑶池神会命我等看守灵芝，大家需要不小心。师兄放心，哪国大胆前来昆仑盗草，你我还是谨慎为好。师弟再次看守仙草，待俺去之后山巡查一回。
方妖孽胆敢盗逃，相官呐、啊！只因我家官人身染重病，危在旦夕，故而千辛万苦来到仙山求取灵芝，搭救我官人的性命。住口！两者灵芝乃是昆仑镇山之宝。岂能轻易赐予人间？啊，仙官，仙家乃慈悲为本，你救救人间的危难吧！饶命！再若纠缠，定叫您命丧昆仑。Thank you.
看来仙山稻草。哎呀，仙翁啊，素贞死不足惜，可叹我那去了，就无有回身指望了。念你痴情可感，又见身华有缘，此你领旨下山去吧。多谢相公。师父等你多时了。请施主随我去一只禅堂，老僧将你堕入苦海，不能自拔的前因后果将与你听。师父又在施些什么吧？你若不信，且睁大双眼看看我的圣掌。端阳佳节，你是怎样劝你妻子饮酒？饮酒之后又是怎样被他现行吓死？吓死之后他又是怎样去仙草将你救活？这桩桩件件俱在我的手掌之中。 这是真的吗？我乃一方教长，岂能骗你？我家娘子既将我吓死，又将我救活，是何道理？是何道理呀？他将你救活，不过是贪你青春年少，容貌俊秀，一旦青春不在，定然将你吞吃腹中。这便如何是好？师父了，救我一救吧。欲想斩断孽缘，唯有修真养性，入我空门。这随我。
地，是谁在此喊叫啊？哦，原来是二位女菩萨，你们是来烧香的还是来还愿的？一不烧香，二不还愿，我们来是向你们要人的。众婆婆阿拜依然看破红尘，削发为僧，他是断然不能随你回去了。我欲去了，陛下还是善梦，相亲相爱，果不相负。好端端的怎会看破红尘，又怎会削发为僧？哎呀，老禅师
水漫金山。
Thank you.
中疼痛寸步难行，像是要分娩了吧，且到那边歇息片刻再想办法吧。事到日尽，日好日死。青妹，这不是断桥木，正是断桥。Peace.
之吧，先亲腿带断桥我别急忙向前把弦听见，娘子官人许仙你来得好，且慢，yeah.
人千兵守万苦，为的是许仙，你纵然是蛇仙，我心不变。许仙，我姐姐把真情实话都对你说了，你找你的范海师傅去吧。姐姐，咱们走。大娘子，我依然明白了，我依然明白。姐姐，咱们走。亲妹，官人如今他明白了。姐姐，只怕是男儿汉，变化万千。姐呀，现在把心肠变，三尺清风誓不穿。Oh!
接呀。亲爹大妈心舒展，心先永而不复婵娟。想是要分娩了吧，且到我结账家中再一做道理。皇室会千堂门外红楼为好，七妹官人来呀。
来报警，小主眼看见我妻，用云环宽容，不该好意思天仙女，不想要台我这里，两花朵与妻插已满，老僧专程到此捉那蛇妖。破日看见，护法神何在？来
父不发声，来押走白蛇，将这星妖作怪之所夷为平定。遵法旨。成婚，佛法总是让我请法海。老贼左右小白童，吹牛天气有尽头，成就一世难长久，官报原来愁，报中金国压的国美不中我想再出，除非西湖水干雷崩塌
阿弥陀佛。
们从老废墟重建家园。Thank you.